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，善恶之报，如影随形。诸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感应篇在第37节，是第四个大段，讲到恶报。他以前面两句作为总纲，非礼而动，非义而动，背礼而行。义礼两个字很深很广，能够明了义礼，这是大学问。中国古人所谓的实学，实学就是真实的学问。真实的标准是什么呢？完全可以得到受用，不是玄学，是我们切身的吉凶祸福。这个才叫实学。我们以出家人来做个比喻，义就是应该要做的，应该要做的你要做，非义而动，非义是不应该做的，不应该做的你要去做，这是恶。不但是恶，大恶。顺着理去行，这是善。这个理是什么？理就是性德。如果违背了理，那也是大恶。我们虽然有的时候不见得好像这个是很大的恶，殊不知累积起来就变成大恶了，就极小恶就变成大恶，极大恶就变成极恶，这道理在此地。那么我们出家人如何随顺义理呢？佛给我们做了样子，菩萨给我们做了样子，历代祖师大德都给我们做样子。佛的样子是绝对的标准，佛菩萨的样子，祖师大德的样子放宽了，为什么呢？怕我们做不到啊。所以尺度就放宽了，放宽了啊，但是还没有太大的违背，所以他依旧能成就啊。如果把义理两个字忘掉了，心行完全相违背了，这个出家人必定堕阿鼻地狱。这个我们要知道啊。
那么佛给我们的榜样是什么？这个业心求道、修道、行道啊，道是什么呢？道是真实的戒定慧，这是大道啊！如来一生所说的一切法，归纳起来就是戒定慧三学嘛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这个义理也有三层了。最高的义理是慧学，其次的是定学，最下的是戒学。我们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与三学相应不相应？我们要从这个地方着眼呢。定慧太高了，虽高啊，要学，为什么呢？不学就不能成就啊！要想了生死、出三界，非定慧不可啊！戒学最殊胜，只是人天福报而已啊！免度三途啊，诸位一定要清楚啊！要想在这一生当中了生死、出三界，纵然是念佛求生净土，也要定慧。念佛最低的功夫，也要念到功夫成片，这才能往生的。功夫成片就是初级的定慧。没有这个就不能往生。你念佛念得再好，持戒再严，念佛还是人天福报。所以什么叫定，什么叫慧，要搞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中国无论哪一个宗派，无论哪一个学佛的人，没有不读《金刚经》的，《金刚经》就是定慧的标准。不取于相，如如不动啊，就是定慧啊，那就是禅定啊。一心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那就是慧。如果我们对于外面境界还会受诱惑，六根接触六尘，心还会动摇，这个人持戒再好，念佛念得再好，不能往生。所以要往生呢，一定是经得起诱惑，不为境缘所动，一向专念，这个人就决定得生。我们学佛终极的目标是在此地，决定不能搞错了啊。那么非义背离，今天社会我们看到就太多太多了。最显而易见的，这个信徒啊，喜欢某一个法师，亲近某一个法师，那个喜欢
有感情在里面，那是非议，是背离。法师就八戒信徒，这个信徒有权有势啊，有财富啊，唯恐这个大护法跑掉了，这个是非议，这是背离。那么给你四世供养，让你过得舒舒服服的，道心完全没有了。这个一般人看，哦，这个大护法好啊，其实那是什么呢？我们眼睛当中看，那是大魔王啊，不是大护法了。你无量劫来，这一生好不容易得人身闻佛法，有个解脱的机会了，他一下把你拉住了，那不是魔王吗？今天有许多人把魔王当作善知识，把十恶业当作善知识，这个就错了。所以释迦牟尼佛给我们做的好榜样，出家人，你这一生你究竟干的是什么？我们细细想想佛陀的一生，世间名闻利养五欲六尘舍得干干净净，这是我们第一桩要学的。第二呢，几乎用全部的时间日夜不修啊，勇猛精进修戒定慧三学啊。自己修学有心得，教化一切众生，那是无量功德。自己生活非常简单，三衣一钵，心永远是清净平等觉，我们凡夫看到生活清苦，它里面那个乐受我们没办法想象到的。这一点我们要清楚，诸佛菩萨祖师大德给诸位讲，没有经营过道场，释迦牟尼佛一生没有道场，竹林精舍、奇树借故度园，这些场所都是有主的，他们邀请佛在那里弘法，佛是在那里暂住的，所以我们看到佛经上佛在，佛在哪个地方没有说佛住，住就是他的家了嘛，家才住嘛，佛在什么地方那个在跟住完全不一样啊，在是没有家，住是有家。所以修行人那个是诸佛菩萨都是再来人，尚且如是示现，我们想想我们是什么人，业障深重的凡夫啊，如果有这些事物啊来劳累，我们的道业决定被毁弃掉了。所以我常常劝同学们真正学道
像我这种程度。我很幸运，一生当中不管人，不管事，不管钱，没有事物上的操心，才有这么一点点成就。如果是叫你管人、管事、管钱，就完了。我们自己要想一想，细细想想啊，我们出家为的是什么？不能违背了本愿。出家是不是去经营一个道场，占有一个道场？像社会一般人一样，这个行业当中争名夺利，是不是搞这个？搞这个，如果你有这个福报，你也能得到一点，但是转眼之间阿鼻地狱去了。我在这一生当中有人送道场给我，我不接受。简风文当年送杭州南路这个道场给我，我问他，你是不是想害我？他听了愣住了，法师，我怎么会害你了？我说你送道场给我就是害我。我说道场要不要管理？人家当然要管理。道场要不要开销？当然要开销。你不害我啊？所以最后我给他谈条件，你送道场给我可以，道场你管理，开销你负责。他全部答应了。我说那可以，点头行。我还是不管死啊。这个等于说是挂个虚名而已，决定不管事情。我们的心才能专一。每一天读经，不读经的时候思维精益，时时刻刻佛陀的教诲盘旋在心中啊。宗门叫怡情，久而久之不一定遇到什么缘，就有个悟处。哦，佛这个意思懂得了。所谓小疑有小悟，大疑有大悟，这个疑不是怀疑，是理太深了，不懂，但是常常想着，不定什么时候遇到机缘，就明白了。如果你有事物操心，你一天到晚想的是乱七八糟事情啊。这些事物不但障碍开悟，障碍定，也障碍戒，戒定慧三学通通被障碍住了。那么一天到晚生起来是什么？生起来是烦恼啊，是妄想分别执着。换一句话说，你在造业。这大错而特错。所以我在一生当中讲经的时候也常常说到，道场决定是在家人的居士的。在家人建立道场，礼请出家人来弘法利生。像释迦牟尼佛当年一样嘛，道场都是国王大臣大夫长者的，他们礼请释迦牟尼佛来讲经说法度化众生。这出家人对于这个五欲六尘丝毫不沾染了，这个好啊，清净自在，永远保持你高度的智慧，一丝毫都不沾染。
啊，所以一定要有个促成之心呐，超世之心呐，啊，还想争夺道场，霸占道场，居有道场，控制道场，这是轮回心。轮回心，参禅、念佛、讲经说法，都是轮回业，还是出不了六道轮回啊！而且罪业还非常重啊！重在哪里呢？你打着佛的招牌干轮回业，所以果报在地狱。如果不是佛的招牌，果报不定在地狱。只要是打着佛的招牌干这些事情，没有一个不堕阿鼻地狱的。我们要清楚，要明了啊！义理两个字要搞清楚，这两个字，深广无尽。所谓是古德教给我们穷理尽性啊，到达最圆满的那就是如来果地佛弟子，无论在家出家，义理两个字要搞清楚，要搞明白。我们知道多少，一定要做多少。最浅的无戒是善，大家都知道啊。顺从佛的教诲，那是顺义理；违背佛的教诲，那就是非义而动，背离而行。佛教我们孝养父母，我们做到没有？佛教我们奉事师长，我们做到没有？你能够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这是小义。小义理啊。更深正更广的，佛在经上说，一切男子是我父，一切女人是我母。你能够把孝养父母的心推广到孝养一切男子女人，那你这是大义理。这还不是究竟圆满。究竟圆满，那华严经上讲的情与无情同源种质，不但对一切人要孝养跟父母一样，对一切畜生，对一切众生都要孝养，那才叫究竟圆满，那是佛菩萨的大义，佛菩萨的真理。我们现在做不到啊，能够做到把这个孝养恭敬啊，大到整个人类，就算你不错了啊。暂时不说十法界了，只说人法界啊，你能普及到人法界啊，你就算不错了啊。那么怎样才叫孝顺？我们在前面跟诸位忠孝那一段上
讲了很长啊。顺心就是孝顺，不是顺情啊，顺人情错误了，顺性德啊。哪些是性德呢？五戒是性德，十善是性德。换一句话说，我们杀生、偷盗、邪淫，这个是违背了义理，这是不孝啊。我们妄语两舌，违背性德，是不孝啊，啊，是不顺呐。啊，世出世间圣人教导我们，标准已经建立了，我们一定要顺从符合这个标准。不可以违背，这是善恶的分水岭。可是我们行善难，造恶容易，原因在哪里呢？无量界的习气。佛在经上都说得好吗？我们烦恼心所26个，善心所11个。你就想一想，恶多善少啊！啊，所以造恶太容易了，造善就太难了。啊，在这个地方必须要有高度的觉悟，要真正的醒过来。啊，是人家开悟了，觉悟了。啊，把自己烦恼习气呀，控制住，顺着义理而行，我们就会有成就了。所以出家人要记住，我是说老实话，如果你有个道场，你决定堕阿鼻地狱。什么人可以有道场呢？大彻大悟之后，古时候佛教传到中国，出家人在管理道场。管理道场是什么人呢？都是佛菩萨再来的。管理道场是为修行人服务的，是佛菩萨，不是凡人的。那我们是佛菩萨再来的，那行，没问题。啊，你大慈大悲，你做护法，管理道场是护法，不是修法，是护法。啊，你是菩萨。啊，你是佛陀再来的。啊，如果我们自己知道自己是凡夫，啊，烦恼习气没有断，不干。啊，烦恼习气真的断掉了，还要看缘分，没有缘分勉强不得。我们这一生时光有限，太短了。如果你是中年，你晓得你将来还有几年好活呢？以为自己可以活到80、90，靠不住啊！40、50走的太多太多了。我是这个学佛出家那个时候的同参道友，差不多3/4都不在了。啊，他们都是40、50走了。黄泉路上无老少啊，所以每一分命光，我们都要把它掌握住，不可以浪费也。